西德勒，这是的嘞。非常荣幸，今天我们在线下，面对面对，能够聊天，是只是聊天。是，曾经应该是1、2年前，对，你也在我们的荣声频道上一起，我们就有分享聊过分享，对，您的就整个的在从大学到或者从小成长到在国外的经历，对，再加上目前的你的事业是等等，是这样的，所以呢，我想问的是，主要呢，你本身目前您主要在做什么？主要在做2方面的工作， OK 一方面是和索尔日巴传统的藏医相关，是在做一些线上和线下的教学工作，还有一些藏医文化的传播。那另一方面呢，是在做梵拜音乐，或者说跟疗愈，还有跟佛教都相关的这样的音乐载体，会念诵和唱诵心咒啊、祈请文呐，也会有一些讲述大自然的一些可以创造一些画面的这样的诗词，去把它唱出来，通过音乐的形式让大家闭眼，也可以做一点观想啊，因为不是所有的观想都必须是本尊啊、佛像啊，因为有些人不能够直接链接到佛像和本尊的力量，可能他们需要大自然去过渡一下，或者说他们可能从链接大自然的时候就可以链接到和链接本尊的那种感受，所以我觉得音乐它会成为一个更广的一个途径，让大家去探索自我，对。那一般来讲的话，医学就是医学嘛，对吧？就是可能是吃药啊，这个看病啊，这样的一个相关的一个就是一个学科。但是呢，对你来讲的话呢，藏医是意味着什么？藏医这2个字其实也挺局限的，因为从藏文本身的语言去翻译的话，索瓦是滋养的意思，rigpa 是智慧的意思，所以它是滋养的智慧。那具体滋养什么呢？那滋养你想要滋养的这个心灵和身体都有，对都有，就看您当下需要什么，您当下您觉得什么需要被滋养。是你的心情呢，你的状态呢，还是你的身体的某个部位呢？那等你确定了你的目标之后，那你就知道你要学习这些智慧，这些传承了上千年的智慧，已经被很多人试过的，然后传承到现在，再去利益自己。因为只有你在自己产生对自己的利益之后呢，你才会由内而外的散发出那种信任，因为你对自己，你首先得建立自我的信任嘛。那这种自我的信任，当然有很多途径可以去建立，但是当你有一些不平衡或者生病的迹象的时候呢，你通过滋养的智慧去把自己治好，或者说送上治好的那一个道路的时候，你会对自己更有信心。对，所以索尔日巴我觉得会更好的诠释所谓的藏医的这个内容。对，其实您这样说的时候，我也刚好想到一个，就是这个我们经常我也没有特别去注意到，但是呢，比如说我们说藏医，对吧？医学的医，其实不太清楚中文它的这个具体的意思是什么，但是一般的我们知道就是这个藏医、中医都是这样 ，medicine 是吧？对，类似这样的概念。对。但是你也知道，我们藏文里面的面，这个字其实蛮有意思的，因为古代的很多文字里面，面和pan是同义词。曼拉斗，潘比拉斗，就是拼把的话，那利益嘛，利益的话，利他利己，自利利他，或者利益身体、利益心灵，肯定都有的嘛，对不对？所以呢，在古代的文献当中，藏文的面和片是一个意思，可以一个意思。所以呢，
同义词。这样子的时候，你突然间你说这个说话来解释的时候，我觉得确实就是有更深层的意义在里面。对，是的，因为尤其当代对 man 这个词汇，包括在中文当中，你说医的时候呢，他可能也现代人可能更多也会把它链接到西医的那个医所以大家都会觉得说医就是这个要做手术要吃药大家的那个认知就局限在这一个画面当中。但其实你从中医看也好，从西藏而来的索尔日巴也好，其实它是一个很全息的一个很整体的一种生活哲学。所以这个生活哲学当中又怎么吃，怎么去言行然后怎么去链接他人和自我，这些都是这个生活哲学里面的一部分。是因为我自己没有学过什么医学，但是我20多年前不知道什么原因忘记了，我看过加工公车上不写的，就是脉针经和尿针经，就是这两个看的时候，我就发现了，其实这个里面讲的并不只是人体和一个身体方面而已，知道吗？更深层的很多的这个能量和心灵方面的这个疗愈的部分，就是我确实那个时候有注意到这一点。所以呢，你的这个咒语的这个疗愈，比如说和其他方面的这个，比如说你跟他们这种问答的方式、互动的方式，有这种更多的这种你这个菩提心和这种爱与慈悲的这种理念。帮助你觉得都是就是那个索瓦的一部分是吗？对，因为索尔日巴当中在四部一点的传播当中呢，当然侧重点是放在了这个食疗然后起居生活起居医药草药然后是外治。当然重点是放在了这4个上面，但是第5个呢其实就是灵性的疗愈。那灵性的疗愈呢，它其实更多是放在了瑜陀凝体当中。所以瑜陀呢在它的凝体当中，在它的心髓法当中呢，有多方的去传授和探讨到这个灵性疗愈的重要性。但是灵性疗愈呢一定要结合前面4个才会更加的稳。因为灵性疗愈呢它都是针对比较复杂的情况了已经。那这个时候你要针对一些复杂的问题，你就必须要用一个比较全面的方案才会更有效。所以不能够一边倒。那在这个灵性的疗愈当中呢，它一共分为3部分，有身。那针对身体的话就是瑜伽呀，瑜伽是最普遍的。那当然现在身体的瑜伽在世界上尤其是印度瑜伽传播的是非常广泛的嘛。那除了印度瑜伽以外，其实西藏也有它自己的瑜伽体系嘛。对，所以有一些我也从小学过很多西藏的书生的瑜伽，但从来没有用到这个生活当中。目前为止，我要坦诚。对，在西藏我觉得身体瑜伽的传承还是比较弱的。对，比较弱。可能侧重点放在了语上面，我们叫巴嘛，它都是放在了语和观想上面。对，它也是瑜伽，但是不是身瑜伽，而是语瑜伽和因为心咒也是一种瑜伽，它是语瑜伽嘛。然后还有一些意瑜伽，就是观想的内容。侧重点放在那里了，也是比较比较寒冷嘛，所以大家窝在里面打坐。我觉得一定有关系的，这种是可能和它的地理位置、环境和这种因素肯定有关系的但是我现在要这里跟您说的是，就是因为你就是一直主要在做这个，就是那个索瓦里巴的藏医的这个方面的文化的传播。那这个过程当中呢，我想问的是，比如说无论是印度的阿育吠陀也好，就是索瓦里巴藏医的这个索瓦里巴也好，那这个中医也好，都是非常了不起的传统智慧，对，古老的这种传承。我也对这些呢都有一种非常大的这种信心和这个就是我一直相信，无论是传统的中医和藏医，他们不会有副作用的，有那种感觉，知道吗？我个人的这种内心当中。
但是我要问的是，现代的这个社会里面，因为大家每个人都需求不一样，尤其是现在人很想要的是直接的效果，对吧？而且是要非常直接，他们就很现实的，实际上都帮助到他要。那这种环境，而且有各种便利、各种选择，那个时候你觉得呢？那个说完这话，将来是不是这个世界上更多人有这个需求吧？我个人从我有限的认知当中去出发，回答这个问题的话，我个人觉得，像中医，它是以针灸的这个方式，突破出圈，然后在美国呀，还有欧洲部分的国家已经合法化了，甚至有些地方都把它纳入了医保。但除了针灸以外，其实中医的其他的这个疗愈的方式呢，并没有打入主流的市场。他们面临的问题跟我们索尔日巴面临的问题其实是比较相像的。那阿育吠陀是另外一个现象，因为阿育吠陀它本身是在印度嘛，那印度呢，它是英国的殖民地，所以有这个语言的变通性，所以印度人呢，他通过语言的变通，可以把阿育吠陀传播到世界各地更容易一些。对，他们比中医藏医都要更早，然后布局更广。对，然后他们也有更多的这个人力、物力、财力去整个打下那个产业。所以他们做的那个范围是很广的，但是他们也出现一个问题。其实这些问题我为什么关注这个，是因为他们其实走在前面，所以我们作为索尔日巴的传承者，如果不想踩雷，其实应该学习他们走到哪儿了。对，所以我会比较关注他们的发展。然后一个点我发现的就是，他们产业越来越大之后，那需求量就越大。那人们在链接疗愈的时候呢，医药的时候都是想着吃什么，我病了啊，我吃什么。所以大家都会去对物质的这种需求量更大。那比如说这个阿育吠陀说Triphala 是特别好的，那你就买 Triphala， 那就有了这样的一个市场需求了。那当然以前的 Triphala 不是农药打出来的，但是现在大部分的那个包括中医也在走这条路径嘛，就很多的地方都已经开始农药去打农药去这个有激素的，然后去生长很多的这个药材的去产量，提高这个药材的产量，然后再去供给这个需求。那需求是供给了，那个药也真的是到这个人的手里了，但是它的药效肯定是跟不打农药的那是有区别的。区别具体多大，危害具体多大，这些都是一个问号。要根据情况去判定，有大的有小的，所以这个东西就很难去判定。那我个人觉得，我希望我作为一个索尔日巴的传承者，我如果去继续的传承它，我希望我的愿力可以放在非物质且环保的这样的一个基础之上去传播藏医。那怎么去环保呢？怎么不从大自然里面去索取，还能得到疗愈呢？当然，第一是未病先愈，你得知道怎么吃，吃多少，什么时候不吃。然后另外一个是，去建立一个你和食物之间的一种良好的关系。健康的关系，但当然这个就是需要很多很多的时间去培养，这个不是很容易达到的。那在这个区间呢，就可以有很多的这个有关日常作息。日常作息呢就不牵扯吃药，所以呢你可以告诉就每一个人根据他的身体状况，你要做多少运动啊，做什么样的运动啊，是瑜伽吗？是比较瑜伽当中它也有分非常运动强的运动那个强度的和弱一点的这种柔一点的瑜伽的类型嘛。所以根据这些不同的程度强度的程度去让每一个人找到自己的一个度去练习。那接下来就是当我们讲到药的时候，
药是一直成为大家比较容易去理解任何传统医药和西医的一种方式，但是我觉得不能够把疗愈直接依托在药上面，而是应该把这个分摊到这个食疗起居，然后还有就是外治。那外治这个层面呢，其实是我非常非常留意且关心的一个点，因为外治很多时候中医，比如说有推拿嘛，那推拿其实是遍布世界的，有很多的推拿馆，它其实就是一个很好的一种方式，虽然不在医学体系下，它是一个保健的体系，但其实这个保健的体系它可以帮助很多人去未病先愈。所以我觉得这个是藏医可以去考虑的一个点。然后另外一个点呢，就藏医考虑的不一定是从推拿这个方式啊，因为藏医除了按摩姑捏按摩以外，它有很多很多不同类型的这个外治法，有 Horme 啊，有 Yukjoy 啊，它有很多，所以其实它的发挥空间其实很大的。对，但是它对培养人很这个怎么说呢？压力比较大，就是你需要培养出这样的一个人才的话，当然需要花比较多的时间，但不是不可能，所以就是这方面我比较感兴趣。对，包括我自己也是最早在学习索尔日巴的时候，我其实对药理是没有太多兴趣的，只是我的上师觉得说你应该学习，好的，那我就听上师的话学一学嘛，但我自己没有链接到。然后我首先学的是姑捏，Horme。那个达卡那个放血，就我学这些的时候，我是从实践当中爱上索尔日巴，然后再去学理论的。所以我是反着来，我是先实践再学理论。所以一般学校都是先让你学理论，再去实践嘛。我是纯纯的野牧人，野牧女，就直接去上手，边上手边学习，然后再这个理论，就在学理论的时候就已经有那个实践了嘛。所以就是记的时候就不像是在记一个书里面的东西，而是活生生的经历。对，他那个感受是不一样的。所以我对这个部分的就是也是牵扯着教育嘛，所以我对外治的教育其实蛮感兴趣且有很强的愿力。然后另外一个点就是我觉得藏医索尔日巴在未来的发展当中跟心理学去建立一个很强的链接，对，心理学有一个很强的链接，然后通过心理咨询这个方向去做更多的创作和发展，我觉得会非常有前景。在整个世界的范围内讲，我觉得是非常有前景的。对，我刚刚本来就想要问这个问题，为什么呢？我们现在很多的疾病跟内在的这种心灵有关系的，而且现在一直在下修的，就是这个忧郁症，还有什么，反正心理的各种各样的疾病。对，心理疾病在逐渐的年轻化。对。那这个而且普遍化，而且严重化吧，也许不知道有没有这种用法，没关系啊。有的。所以呢，那种情况下呢，那就是这个世界的一个趋势嘛，其实对，是的。所以呢，就是有这样的对劲的时候，就是藏医，我相信有更大的用处。那这个情况下，比如说藏医有一个复杂的病，我相信藏医的一些疗愈方法和技术性的或者一些这种帮助的时候，不一定这个对方要信佛，这个我应该不用信佛，对吧？不一定要他都有这个佛教信仰了，对，那就是谁都可以治好。但是呢，做这个藏医的人，那就有一些修行上的要求，就像你总定的本身是一个非常完整的一个修行体系在里面吧。对。那将来要全球性的提供的时候，只要里面的有一些用得上的东西，哪来要弘扬呢？还是你觉得要这个完整的这个根也要一起要发展？这个难度你觉得怎么样？其实瑜陀12世纪的瑜陀萨尔玛，我刚才说的这个心理学的这个结合，其实不是我提出来的，是瑜陀萨尔玛提出来的。12世纪的时候就已经提出来了，只是没有把它提取成
就是现代的用词而已。对，因为那时候还没有西方心理学嘛，西方心理学也才100多年，才这么短时间的发展历史嘛。那我们有了这么多词汇量去表达不同的这个心灵的疾病，但其实在苏28当中呢，这些心灵的疾病一直都是有记载的，只是没有那么多名字而已。然后它大部分都是放到了这个龙的，就是风能量的紊乱的这一个组里面，这个区块里面，它有很多不同的这个龙病嘛。那有松针龙的病，有珍珠龙，就是龙也有分类嘛。它的不同的龙的分类里面，尤其是松针就是这个违命风。违命风呢，它一旦出现问题的话，它就是会让人发疯，它就是会让这个人进入不同的现在我们知道的这些什么双向情感啊、障碍啊、抑郁症啊、躁郁症啊等等，它有很多的术语了嘛。幻觉。对，幻视、幻听啊这些，其实在苏28的词汇量里面，其实都是有一些对劲的，只是它没有那么细而已。所以这部分我觉得它已经有基础了，且它的治疗方法其实要比西医的治疗方法要更加的。在我的有限的认知里面是更加的丰富的，是更加的有创意性的，且给到了每一个人自己的空间，去自我疗愈的空间。因为你疗愈，你不能只让医生疗愈你，比如说给药，就是这个药在疗愈你。但是那个疗愈你必须自我参与的，尤其是心灵的疾病，你自我没有参与，那你就是死猫扶那个叫什么？死猫扶不上墙，就是对，就是他已经死了，你把他扶到墙上，他也活不了，他也会蔫下去嘛。对。是，所以呢，就是你觉得现在呢，就是第一个呢，心理学的层面的原有的这个张医的概念或者这个内容，再加上呢，就是真正的这个药物的作用。再加上呢，对方对这方面的一个认知和这个参与一起，然后就是能治好，是吧？对。那这个之外呢，譬如说你现在做的这个心咒，心咒疗愈，它为什么能起到那么好的作用？不应该说它起到那么好的作用，应该说它起作用，但是针对不同情况。大部分人呢，他会对心咒有感知，有感知的人呢就可以受益更大。没有感知的人，可能他就已经有一些感官他是关闭的，他可能对于任何的一种就是他可能需要探索，可以去打开他感官的那个途径。心咒不一定是他的途径，但心咒的确是一部分人的途径。他本身在没有学习、不知道这个咒语是什么意思的情况下，他就是有身体的感觉，他就是有心灵的感觉。甚至有些人会告诉我说，他在梦里面听过这个咒语，但其实他没有见过我，他没有听过我唱歌，但是他在他的梦境当中，然后我们说咪楞嘛，然后在那个咪楞里面，楞也是一条道路嘛，他在那个咪的那个道路里面，他也是听到了一些不受时空限制的一些，可能是在他的深层记忆或者上辈子的记忆里面的东西。所以我觉得这个靠缘分。所以心咒呢，它有它的局限性，但是如果你一旦感知到你和心咒有一些链接的话，它对你的这个能量的加持也好，疗愈的效果也好，都是很强的。但如果没有那个链接的话，就很难了。你知道吗？你刚刚一直讲的时候，一直在反省。为什么呢？你说是不能说最好的。对。其实这个是非常有道理的。如果我们现在用佛法的角度，对咒语有强大心性的角度，我们可以说很大的。但是呢，我们现在真正的面向更多、更广泛的、更多元的、更不一样的一个群众来说的话，确实是不可能它成为唯一的最好或者最好，这个是不一定是就其他人认同或者能有
起到这样的一个作用嘛。对对。所以呢，其实有时候我们就可能会自己的这个认同和信仰和我们藏人本身也有时候有这个问题，知道吗？我理所当然就是最好的，太自信了。其实这个自信是有时候是有点的自上傲慢一样啊。这个稍微有点。确实，当然我说是正在反省，也是有点开玩笑，但是实际上确实是我们很多的这个细节当中，不是你反省，你说的非常对了。没有，我知道，但是我也会有同样的。对，有时候会有这种情况，所以呢，这就这一次，我觉得你刚刚提醒的也是非常好。谢谢。那除了咒语之外，我现在应该说最后问题啊，就是你现在做那个音乐的部分，就是以前呢，你在西方的时候，特别是为了这个索瓦里巴的这个传播或者讲课，然后你用一些咒语和这种唱诵齐秦的这个唱歌，也是因为你本身的那个有一个这样的天分嘛，所以这个优势，然后就是放在你的课程当中，让更多人就是这个了解或者这个这个对这个课程有兴趣，就这样吧。那后来慢慢的，确实是这方面，你现在就基本上又找到另外一个你的这个事业上也好，因为这也是生命当中人生的一个怎么说？表达方式。是表达方式。除此之外呢，就可能是你自己本身具有的这个一个能力，或者你的一个资源，这就发挥出来的时候，就是这个也很好。就是所以就是你现在，我觉得这个方面也有你自己的想法和正在发展的状态了。对。那个发展呢，将来对你的修行和这个索瓦里巴的，就是这些各方面的疗愈，也能起到很好的作用吗？又来了，很好的作用。对，在音乐层面，疗愈的音乐层面。现在还在一个准备期，准备且在慢慢实践当中。因为之前我做音乐，或者唱诵心咒和祈请文的主要原因是为了传播藏医嘛，传播索瓦日巴。但是我发现这种方式有它的局限性，尤其是在得到不同的人的这个反馈之后呢，他们会反馈到说，周末我真的很喜欢你的唱诵，它可以给我带来很多的安宁，可以让我打开我的心，然后我也能够更好的去接受自己，且能够更好的去在基于自我接受的这个基础之上去链接家人和朋友，他发现会给他很多的安定感。但是他说他不希望我总是讲那个索瓦日巴呀，讲佛法呀，对，因为他会觉得我不是佛教徒，然后我听这些会有负担，所以我第一次听到这个反馈的时候，即使我当时深思了很久，就是很多的一部分的我在反抗，另一部分的我呢在认同，然后内心很割裂，然后反抗的那一部分呢也分裂出两半，一部分的反抗是觉得他怎么可以这样子说，佛法多好，他现在就是他愚蠢，他为什么听不懂？但是分割的另一部分呢，众生就是没有听懂，所以他还在他的苦当中去循环的，所以他根本不知道这是一个多么好的东西去链接。这是那个反抗的那个部分。当然这也是因为我从一个很传统的藏族家庭里面出生长大，再去到世界，所以我的根子还是非常的藏族的，就是那种。在藏族当中，我们上次也分享过你的父母家庭，本身就是一个非常虔诚，和其实是很实际修行者的一个家庭，所以就是这样。修行也比较注重修行的这样的一个家庭，对，所以这个就会有这个反抗的声音，然后认同的声音呢是
我在认同的部分当中看到我的反抗其实也有我自己的局限性，就是我发现作为藏族人传统的那个观念当中其实比较排外的，所以我就发现我的排外性，然后我在基于我可以允许我的排外性在那里，我不用去消灭它，但是我要知道我有它。然后我知道了之后就可以了，然后我再去看那个认同的部分，我就说他说的真的是，因为如果我要真正的像宇陀他说过，他希望索尔日巴可以像天空一样无边无际，那我就不应该去在乎他们信什么，其实只要他们健康，这个是最基础的，所以我觉得我应该把更符合索尔日巴的理念拿出来。所以我的认同感是从宇陀的那句话来的，我就觉得说那是的，我觉得音乐的确是一个可以穿越国界、穿越语言、穿越就是语言的限制对，穿越这个宗教，就是它可以穿透这些所有世俗当中的框框架架，就是这些条条框框，然后再去链接到可以让不同的人去链接到他自己需要的那个部分。当然这个也有点新世纪 New Age， 你知道吗？对，但我觉得我自己想去做一个界限，就是我赞同新世纪的一些做法，就是它可以把一些东西打开，让更多的人链接，这个部分我是赞同的，但是根还是一定要的，就是这个树可以茂盛，可以长出非常多的枝干，花朵，树叶都可以，但它一定要有根，所以这个是我做索尔日巴和音乐两个板块的一个主要原因。我觉得索尔日巴是我的根，然后音乐是我可以长得更茂盛的其中一个养分。对，是的。其实呢，我们如果完全很传统的佛法的角度，然后说我们说按照我们上师们是非常传统的，非常了不起的，完全要求他们没有时间了，第一个。所以呢，就算是你信佛，也是不一定能接受最传统的那个西藏族版的那个做法，是西藏版的，西藏版的那个做法了。但是实际上呢，释迦牟尼佛也说了84000个法，个别的不同的根器、不同的意乐，有不同的方法，所以84000个途径。所以呢，我们也看到有时候有些人，我们觉得他不是很正统，他不是做的不是很认同，但是明明看到他的这个做法呢，这些更多的年轻人特别喜欢，更多的这个现在的我们这个同一个时空的那些人，就是刚好所喜欢那些做法，所以有时候说，就这个当中会有很多的纠结，和就是神思，所以这个当中我也不能说完全找到一个这个路，因为这个不是理论上的一个路，而是实际上就是要穿透，要走出来，要突破。所以呢，这些都我觉得是有点，听闻你的分享呢，就差不多是一样的，因为我们都是传统的一个环境长大的，对传统有这种那个执着的嘛。当然，这个执着里面有好的东西，绝对是不能说是都是自由开放，所以就是一下子就好像要丢掉这个传统的东西，也不是这样的概念。所以这个实际的拿捏和平衡是极有难度的。但是我希望我们毕竟是21世纪的人，对吧？我们要实际上的，无论是瑜陀的密意也好，无论是佛陀的教法也好，其实实际上就是要利益众生。这是一个应该是这个菩萨道的最根本的原则那就是医学也是一样嘛。所以我们希望能够将来更大胆的就是要更大胆的面对自我。我觉得面对同时不忘初心，就是那个根，绝对还是不能弄丢。我们希望能够找到最好的一个平衡。就像我刚刚靠智慧。就像我刚刚比喻的那棵树，和它的根，其实说的很漂亮。但是真的，如果要把它做成现实，
他是我有时候会有信心，有时候没有信心，所以我觉得佛法僧是很重要的。对，就是我觉得一定要有僧众，僧众呢，我们21世纪，尤其是没有出家的我们的话，其实就是知心的朋友。知心的朋友，自己的一个和自己可以交心的家人也好，朋友也好，志同道合的修行人也好。其实这个很重要，因为自己当局是迷的，当局者迷，你有时候在你那个状态里面，你是看不到自己的问题的，所以一定要有一个你信任且他可以指着你的鼻子骂你的人，对，比较舒心的可以骂你的人。其实这种正向的反馈，真实的反馈，是对于成长而言太重要了。对，如果大家都非常的我尊重你，然后不跟你说实话，就这样子活下去的话，就不真实了，就失真了。对，越来越僵硬了。对。所以就互相没办法信任了。对，没办法信任。这个是很恐怖的。是。对于我而言，正向的反馈太重要了。好，谢谢，非常谢谢今天这么的一个繁忙，但是还是来这个我们3更半夜还是在这里就是交流所以就是这个是非常不容易的，但是我们都有一些共同的理念和热爱这个文化，所以呢，就是希望我们这些分享也能够帮助到更多人，这是我们的初衷嘛，所以就谢谢你的莅临。谢谢。